各位观众，大家都有玩过纸飞机吗？纸飞机大多数都是用 A4 纸，但我是用这样大的纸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折吧。各位观众，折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去试飞吧。开始试飞。不会飞的，为什么不会飞？我们再重试多一次。烂掉了，算了。这次影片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可以在这里订阅。要是有30个订阅，我就做一个 Q&A，要么 Q&A。